大家好，我是童姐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项目是拥有睡眠收益的视频号创作者分成计划。这个创作者分成计划大家应该不太陌生，就跟咱们的中视频计划是差不多的。只要你发布视频，你就会有收益。而且赛道呢，我也会给大家多提供几个赛道去选择、去讲解，就教你们去做。你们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去选择赛道。轻松的月入过万没有问题的，月入过万其实你一天你就300来块嘛，对吧？就你刚开始可能一天100-200、200-300、300-400，你到后面可能一天700-800，一天上千、1-2千都是有可能的。这个方法的话呢，特别的简单，而且你一个号做好了之后，你后期还可以矩阵去操作啊。我们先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学员的一个收益情况，这个是学员的真实反馈图啊，你看。6月18号300多，6月17号100多，16号100多，你到后面400多、400多、300多、600多、800多、800多、2000多，这是真实的一个学员收益啊。刚开始可能不是特别多，到后面你的视频发的越多的话呢，你的收益就会像滚雪球一样越来越多啊。看一下这个学员的话呢，也是300多、200多、200多、100多。你别看这300多、200多不算多啊，累积起来你一个月1万块钱是轻松赚的。而且你刚开始只是几十个视频的一个收益，你的视频发的越多，你要想你发到几百个视频的时候，你的收益是多少？最少都是4位数以上，对不对？而且是一天的收益啊。看下这个学员的话呢是，刚做了第6天，他总共发了视频27个，300多。刚开始的时候几个视频可能就几块钱，但是你的视频越发越多的话，你的收益就会越来越多的。6天的时间，当天收益就300多块钱。这是真实的一个项目收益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项目收益的来源是在哪里？它有2个条件啊，一个呢是你发的作品要符合条件，只要是作品符合条件的，平台就会给你匹配广告。广告放在哪儿呢？广告就放在你的评论区里。你的作品符合条件之后，平台会给你流量，流量起来了之后呢，只要有人点开你的评论区点这个广告，你就会有收益。你看。评论区里都会放这样的小广告，广告是平台匹配的，平台自己给你去发的，不用你自己放啊。那我们这个项目的话呢是有门槛的，项目门槛有3个条件，第一是100个人的粉丝，第二呢你符合优质的原创作者，第三内容符合规范。这3个条件很简单，很容易的。后面的实操课里面也会给大家介绍这3个条件怎么样去达成。这个门槛大家不用担心啊，这个门槛不算高。那我们这个项目有什么优势呢？首先第一，咱们现在短视频的平台越来越难做了，像抖音、快手，很多大 V 都已经开始转场做视频号了，因为抖音流量现在特别难起，包括快手也是一样的，对吧？这是一个风口项目啊，因为视频号你现在还没有太多的人去关注这个东西，到后来做的人越来越多之后，这个项目也会越来越难做，所以现在咱们要趁着这个风口赶紧去做，好吧？平台是肯定是稳定的，大家都知道视频号是腾讯的一个项目，对吧？所以的话，平台稳定，这个收益就会稳定，你不用担心它会跑路怎么样的。广告商投入了这个广告费之后呢，是由腾讯去给你分配，就像这个一样，就像这个广告一样，这是腾讯给你自动匹配的，所以你们不用去担心啊。这个项目是真正可以落地、正儿八经可以拿到收益的一个项目。我们实操了很多号，并且现在许多学员也已经慢慢的收入到4位数以上一天。你刚开始可能3位数的收益，说实话，你月入过万的话，一个月也就是你一天也就是300来块钱嘛，对吧？一天300来块钱，其实你只要发个40来个视频，40来个、50来个视频就差不多了。好，那我们这节课就到这里，下节课呢，我们讲一下项目准备和实操。